请问单来讲到有伫诶？阮是新大医疗服务队诶学生啦。哦，今日无闲呢。好啦，啊无，我后摆再过来哦。请问单来讲到有伫诶？阮是顶摆来找你诶新大学生啦。哦，阿公，你今日有闲呢？总算会当看到你安尼。阿公，你看起足老空间的哦。这就是阮即个学生囡仔，每一摆去访问七个的老大人的时阵，定定会当着的状况。有时阵无人要插你，有时阵爱去几落摆才会当见着面。伫我读大学的即几档内底，互我印象上深的，就是新大医疗服务队。阮服务的对象是七个的老大人。伫我第一摆参加的时阵，前摆就一直甲阮交代讲，阮这个社团真特别，因为阮服务这老大人的目的，毋是咧陪伴因成长哦，是咧陪伴因老化。哈？为什么是咧陪伴，毋是咧陪伴因成长呢？接落来，就由我来讲这个故事互恁听。伫遮尔多访问经验内底，互我印象上深的，就是七个的单阿公。阿公只要看到阮来啊，拢会足欢喜的。请问单阿公敢有伫诶？阮是新大医疗服务队的学生啦。哦，阿公，啊你食饱未啊？阿公，你食这酱菜伤咸无好啦。哎，莫讲迄啦，迄无咸无咸的，是要叫我安怎吞下落去啦？恁讲对无？迄我嘛食要7、80档啊，无要紧的啦。来啦，莫讲迄啊啦，恁看这个相片啊，拢是迄哦，较早捌来找我的学生囡仔呢，我拢过会记一咯。哇，看到阿公遮尔保守这个相片，我真感动。相片内底阿公虽然一档比一档更较老，也毋过伊的笑容煞愈来愈欢喜。原来这就是先摆常常咧甲阮讲的，阮是咧陪伴这个老大人咧老化，毋是咧陪伴因成长。有一摆，阮的对话嘛真趣味。阿公常常问我讲：“啊，你敢有熟悉迄袂歹的查某囡仔哈？阮啊吼，足缘投的啦，嘛真欠啊，就是欠一个女朋友啦。”我靠！啊，我家己就无女朋友啊，我哪有法度通甲伊消解啦？也是在场的各位会当甲伊斗找无？无哦，啊，我嘛听着有呢。阿公若是知影，一定会足欢喜的。毋过我迄个时阵嘛是甲应讲，好啦，啊无我再去帮你问看卖的哈。敢有影？哦，安尼后摆做伙出来佚佗哦。毋过后摆过去佚佗的时阵，我早就甲即件代志放袂记去啦。请问单来讲敢有伫咧？阮是新大学生啦，阮敢会陪你开讲啊哦。阿公听到阮来啊，嘛是甲较早共款，哇，笑头笑面的编出一堆相片出来，甲阮分享。我嘛甲顶摆翕的相片摕互阿公看，阿公煞雄雄变甲真激动。哦，一哭啦，一支喙好泪泪啦。啊，顶界讲要帮我斗找孙新妇，即件哪会无来啊？啊，毋着凊彩甲我应应的呢。唉，真正是哦，6月挂菜加有心啦，讲甲一刷片煞无影无食。原来迄孙仔找女朋友，一直是阿公上要伊的。我煞毋知影要安怎甲斗相共。我心内是足欢喜，讲阿公阁会记起我。毋过，我更较烦恼的是，阿公竟然认袂出讲，现主时徛伫面头前的我，就是伊咧讲的迄个学生囡仔。阿公真正愈来愈退化。迄当阵，我心内感觉真不安，歹势甲阿公相认，我只好甲应讲：嘿啦，足无拄好的呢。啊，顶下你考好啊，无来7个啦。转起来了后，我伫咧想讲，为什么我迄个时阵煞无勇气甲阿公相认呢？是因为我毋知影要安怎解决阿公的烦恼，也是
我唔敢面对阿公愈来愈退化的事实咧。唔管啦，我拢甲家己讲，后摆我一定要亲心甲相片摕互伊看，甲伊讲我就是这个学生囡仔。毋过千算万算，毋达到天一毋，大来我拢无机会再去访问阿公啊。是过了足久以后，我才知影讲，原来相片根本就送袂出去啊！因为阿公伫去年正月就做生啊，每一摆只要我看到这张相片，我就足堆心肝的。我拢咧想讲，但是迄个时阵，我有交阿公相认，结果敢是着无共款啊！每一暝，我拢咧思考讲，若是迄当时，我有主动去争取讲要去找阿公，到呾我是不是就袂遮尔啊遗憾啊？即马我才知影讲，原来前摆送阮的即句话是遮尔沉重，阮是咧陪伴遮个老大人咧老化，毋是咧陪伴因长。亲爱的朋友，你有偌久无好好坐落来陪伴厝里的士大人，甲因开讲翕相啊咧？阁有偌久无甲因讲出你对因的心内话啊咧？千万毋通阁延迟，讲出爱因着及时。多谢大家。是啊，我真正会足感动嘞，因为嘿对，因为阮兜的张会嘛是拢做第四大，对啊，我感觉应该甲你有正类似的即个好感觉，就是四大哦，阮开店差不多20-30档的时间哦，啊四大因就是拢固定来买，啊这变成年的关系，啊买就是四大，你会感觉讲伊差不多7-8岁，落尾刚过一档伊就无来啊，哦，这个心内就拢共款对。其实阿公做热情的啊，迄个时阵阮伫遐咧，就是咧拜访因的时咧。访问阿公的时阵，其实阿公有时阵有伊家己种的金蕉，还是家己种的物件，拢会互阮安尼。是。啊，迄届就是阮是前冬的差不多12月，其实阿公个就是这张相片就是12月。12月。前冬的12月翕的相片。啊，因为后学期就是差不多1、2、3月迄个时阵，后学期的时阵就算我迄个时阵有去社团，啊，毋过嘛拄好因为。我毋是每一届拢去讲一个，拢去访问讲一个人。是。所以讲，迄时阵我拄好就是无机会去访问着阿公。啊，个因为了，已经伫大学第3档啊，我功课嘛愈来愈大，所以讲我就先无搁去社团啊安尼。啊，我是就是伫差不多旧年。旧年年初。我是伫旧年的9月时阵，我较知影讲原来阿公是。去年的正月就转去啊，嘿。这情况心头头会笑一个，因为甲阿公哦，安尼交往来交往去哦，其实拢有感情哦，对。啊，因为我感觉这狗不理三种啦，因为工课事业，后嘛你的课业顶悬嘛是拢真济哦，对，所以阿公吼伫天堂一定会做会甲你保庇的啦。好，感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上尾。